谭嘉欣。1008回龙，这次我们确实看到了非洲奥运会的选手当中，这个动作已经批量生产。其实好多动作都是人做多了，它就显得并不难了，就是老是有那么一两个的话，他总也觉得很难。900前屈，后团两周，后去两周，谭嘉欣。结束今天晚上的这场比赛。